大高加索山脉的巍峨之下，蕴藏着一片生机勃勃的景象。10月份的阿塞拜疆成了水果爱好者梦寐以求的天堂。在这片自然条件极其优渥的古老土地上，培育出了上百种酸甜可口的奇珍异果。它与葡萄酒之乡格鲁吉亚接壤，属地内光葡萄就有近400个品种。而10月正是葡萄成熟的季节。我们来到了一处当地人自家的葡萄农场，数排葡萄架上已经挂满了丰盈饱满的葡萄，有的青翠欲滴，有的黑亮发紫，处处果香四溢。丰收的喜悦也带来了甜蜜的负担，这些葡萄老两口根本就吃不完。山区里不通电，没有冰箱，自然也无法冷藏，如何储存丰收的果实成了眼下的首要难题。老两口在葡萄架旁一边采摘熟透的葡萄，一边盘算着如何妥善保留果实的风味。奶奶细心地把葡萄上的枝叶剪去，随后跟爷爷一起把采摘下来的葡萄慢慢搬到小木屋。此时他俩心里便已经想好了应付难题的办法。农场的小家伙们互相嬉戏，这漫山遍野都是他们的园地，而奶奶钟爱花艺，家门口的花园都由她打理。不一会儿，奶奶端来一个大圆盆，把采摘下来的紫葡萄一串串摆到圆盆里，打算利用从罗马时期流传至今的古老工艺，把葡萄制成香甜诱人的浓缩糖浆。第一步就必须花时间将葡萄一颗颗摘落，把葡萄梗一一去除。与此同时，爷爷搬来一个螺旋状的铁架，把它悬挂在门前的小树荫下，营造出相对低温的环境来延长葡萄的保质期。只见他端来了4筐刚摘的紫葡萄，从下往上把葡萄一串串挂在螺旋铁架上，连成片的树荫遮挡了日光的热量，引得小家伙们纷纷在此纳凉。极其阴凉通风的环境也使得这里成为了存放葡萄的绝佳位置。一层层螺旋上升的悬挂方式为果实之间预留了距离，使它们不会互相堆叠挤压，最大程度确保果实完好。从藤蔓到铁架，新鲜的葡萄表面依稀覆盖着一层白霜，犹如夜空中忽明忽暗的点点星光，显露出无比深邃的模样。转眼间，爷爷已经把葡萄挂满了铁架，他还找来了散落的葡萄枝叶，铺在铁架顶端进行装饰。远远望去，仿佛一串硕大的葡萄挂在枝头，轻松实现了葡萄自由。此时，奶奶这边也将葡萄尽数摘落，无数颗发光的黑珍珠散落在盆中，随后便要开始清洗这些葡萄。只见她往盆里倒入清水，用手将果实简单淘洗一遍，洗的时候顺便把一半的葡萄扔进旁边的大锅里。待到清洗完成后，奶奶一狠心，直接上手将葡萄一把一把揉捏搓碎，还来不及反应的葡萄被捏了个措手不及，表皮破裂的瞬间爆溅出酸甜的汁液，空气里弥漫起一股香甜。嫩绿色的果肉怕不是绿葡萄派来的间谍，直接被捏了个4分5裂。小家伙但凡看一眼此刻的奶奶，也不敢如此顽劣。一番揉捏之后，先前的葡萄变成了2盆紫红色的葡萄原浆，浸润着果皮与果肉，完全不加一滴水的原汁原味。此时，奶奶端来另一口锅，往锅里摆上一个镂空的圆盆，再盖上2层纱布，然后盛入几勺紫红色的葡萄原浆，接着将纱布四周拎起收口，随后用力挤压，将葡萄汁单独过滤出来。洁白的纱布瞬间被染成了紫红色，酸甜的汁液倾泻而出，最后将其摆在圆盆上按压揉搓，把汁液尽数憋干。整个过程相当解压舒爽。与机械粉碎压榨相比，纯手工挤压不会把含有大量单宁的葡萄皮和葡萄籽压碎，自然挤出来的果汁也就不会有单宁苦涩的口味。接下来还必须把葡萄汁进行2次过滤。奶奶在大锅上架了一个滤网，再把纱布对折后铺在滤网上，这样便能够过滤得更加精细。然后将葡萄汁一勺勺倒在纱布上，经过层层过滤，最终把细微的碎渣也一并除去，分离出更为纯净的葡萄原汁。浓缩的过程最为重要，奶奶捧来一把柴火，将它们铺到炉火架里简单支起，然后用火柴引燃，待火势渐旺，喊来爷爷一起把整锅葡萄汁抬到火上加热，接着往葡萄汁里撒入食用小苏打，并用木棒不断搅拌，
小苏打接触到葡萄汁的瞬间，冒出大量绿色的气泡，犹如上了气的碳酸饮料，持续发出呲呲的声效。这一步利用碱性小苏打与葡萄汁里的酸性物质发生中和反应，能够有效降低葡萄汁的酸味，使浓缩后的糖浆口感更为香甜。葡萄汁中的天然色素在碱性环境下会变成绿色，这也是酸碱指示剂的原理。奶奶用漏勺仔细地撇去浮在表面的绿色泡沫，渐渐露出了葡萄汁本来的颜色，然后继续用慢火熬煮，直至蒸发掉大半的水分，最后剩下葡萄原浆的1/10。奶奶再次将浮沫撇去，和爷爷一起把糖浆抬到一边进行冷却。熬好的糖浆显得乌黑发亮，极度浓缩的工艺成倍放大了葡萄的甜香，如此顺滑浓稠，甜到发慌。随后奶奶端来用沸水煮过的玻璃罐，把糖浆一一盛入玻璃罐中保存。熬煮过的糖浆已然经历了高温杀菌，而糖本身就是天然的防腐剂，使得封装完好的糖浆能够保存数年之久。在炎炎夏日里，取一勺糖浆用凉水冲开，一杯鲜葡萄汁便还原出来，简单方便，无需等待，开启夏日的清凉新时代。点赞加关注，漫步风味录。